新北市本来就是一个台湾的首演，它是一个国际大城市，我们这四年来常常有国际的城市外交以及姐妹城市的步伐。当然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，我们有很多在国际上的线上论坛，大家彼此之间在国际上，新北市已经串起我们国际化的一个大都会的一个愿景，所以新北市在这里扮演一个国际城市，也会串起北台共好，让台湾更好。所以其实新北市不管在国际上，在整个台湾上，新北市就是一个大事，也可以做大事的好城市。这样说不要变这个强国的旗帜啊，那是如果不放弃台独，有可能会和平保台吗？在我们台湾来说哈，其实因为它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国际的地缘，还有整个战略关系的建的一个位置上面，在这样一个地缘性以及战略的关键地位，所以台湾在这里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。这个角色我们的政策跟方向要非常的清楚，在这样一个清楚的角色里面，最重要的是我们自己内部要不断的团结，那不断的不分你我，好好的为这块土地守住我们安定繁荣的方向。赵董事长是一个非常有政治想法，也有很多的精辟的一些策略跟方向，他是一个很难得的人才，我们都非常的尊重。那我们一切最重要的是让我们国家能够未来如何会更好，如何每一个人在扮演自己的角色上都能够凝聚向心力，为国为民努力的打拼，让这块土地能够安定，能够往前走。所以要跟赵少康说，现在你的民调的部分是碾压所有人，如果要参来出来选2024的话，连朱主席都挡不了。他认为说，战斗蓝认为这边可以组一个梦幻蓝哦。他认为说，其实朱主席其实当立法院长也还不错。市长怎么看？赵董很多的意见我们都要给予尊重。现阶段因为每一个人所扮演的角色都不一样。每一个人所扮演的角色永远要记得先把角色做好，大家共同携手合作，只要提出我们为国为民更好努力的方向，大家就好好的做事情，把事情做好。会降低，然后我们说睡觉是美容觉，女生睡不好，这真的是不止脾气差，皮肤也会变差。旺旺现在推出了一个新产品，叫做梦梦水，独家的配方呢，可以启动入睡的关键。怎么买呢？来 QR Code 快点购，扫一下。